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做一块凉粉。老弟子阿拉上海叫伊母，叫凉粉没人听得懂。母三方的一块，有豆腐这么样的大小，夏天特别受欢迎，凉凉的，滑滑的。今天我们也来做一块，大约是一盘的量。我们不用多少克多少克，我们用量杯，二分之一的量杯，平平的一杯绿豆淀粉，大约在60克上下，直接把它倒到锅里，再加550到600cc 左右的水，没有必要很精确，先给它搅匀了，然后就可以开火煮。起先火可以开大一点，然后慢慢变小，但是从头到尾一直要不停的搅。也是这样，水冷的时候呢，你搅可以搅慢一点，然后水温慢慢变热了，你就要越搅越快。看到冒热气了，我们就要把火变小一点了，然后这个时候它就开始一点点变粘稠，你就要加快速度搅，搅到它非常粘稠，有点像以前我们小孩吃的那种奶糕状，而且有点透明了，那就应该是好了。然后趁热给它倒入容器，有方形的是最好，倒好后你这样颠一颠，抖抖平，给它自然凉却。这个容器的边上哈，不用涂油的，凉了以后你只要一扣它就自己会跳出来了。冷却后就是一盘菜了，如果你喜欢凉凉的可以放置冰箱，但是最好不要放过夜，因为它脱水很厉害，特别是绿豆淀粉，所以最好是现吃现做。装盘前把它切成小块，最好不要把它切成光面，小的时候看妈妈做过，放在手上，刀下去的时候这样抖抖抖抖抖几下，给它抖出齿轮来，那夹的时候就方便了，不会那么滑。就像这样，是不是很明显的有齿轮。最后最基本的调料是蒜泥、盐、老抽上色、醋、麻油，这是最基本的调料。如果说你要更香味一点，我们可以加些花生酱，这个花生酱哈是事先已经胀开的。再想吃辣的，我们就撒一些辣椒粉或者是辣油，这样上桌是应该蛮受欢迎的。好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的话请别忘了点赞和订阅，谢谢，我们下次再见。